浩瀚的大西洋，此刻的海面平稳如常。此刻如果有人抬头看，就会发现有一架飞机正在急速坠落。这是一架外观的精美的私人飞机，很显然里面乘坐的人非富即贵。然而此刻权力与金钱失去了所有作用，这架飞机就这样猛地冲入海面，紧接着就是骇人的爆炸。7月大西洋冰冷的海水和飞机燃烧的灼人火焰谱写了一曲残酷的冰与火之歌，而这首歌的演唱者身份更是惊人，他就是当年震惊世界遇刺总统肯尼迪的儿子小约翰·肯尼迪。顿时肯尼迪家族的诅咒再次笼罩在了美国人心头，无数阴谋猜测蜂拥而出。那天究竟发生了什么？肯尼迪家族成员都会死于非命的诅咒真的存在？时间转回到1999年7月16日傍晚，美国新泽西州一架派珀私人飞机准备从埃塞克斯郡机场起飞。美国航空业极其发达，据统计全美至少有20万架私人飞机，但是今天这架飞机不一样，它的驾驶员注定了他的特殊地位。本次飞行的飞行员名叫小约翰·肯尼迪，没错，他就是1963年震惊世界的被刺杀总统约翰·肯尼迪的儿子。老约翰·肯尼迪死的时候他才3岁，现在的他已经39岁，是美国家喻户晓的政治人物。此时的小肯尼迪正在机场等待他的妻子卡洛琳，他们今天要去参加另一个肯尼迪家族成员的婚礼。卡洛琳的姐姐劳伦也在飞机上，劳伦是来搭顺风车的。小肯尼迪的路线是先将劳伦送到玛莎葡萄园机场，接着再和妻子前往海恩尼斯港附近的肯尼迪家族庄园。整场飞行大概需要1个半小时，而原本6点半准备起飞的飞机一直拖延到8点40才升空。事后调查发现是卡洛琳一直在购物，迟到导致飞机延迟了2个小时起飞，估计结婚仪式早已开始。小肯尼迪难免有些焦急，而他在1个半月前玩滑翔伞时摔断了脚踝，此时还没有完全痊愈。焦急的心态和带伤的身体让小肯尼迪驾驶的飞机难免有些颠簸，但是他所驾驶的这架派珀飞机是目前市面上最顶级的私人飞机，所以他并不是太过担心。但是意外还是发生了。首先发现异常的是玛莎葡萄园机场的空管员按照正常的飞行速度，此时小肯尼迪应该早就联络他们准备降落了，然而此时空管员发现联系不上小肯尼迪了。晚点是常有的事，但是无线电失联可不是什么好的征兆。紧接着航管局的雷达也发出了警报，他们发现小肯尼迪的飞机失踪了。空管员紧急通知了 FBI。 小肯尼迪的特殊身份让工作人员不由自主地往更快的情况去想。 FBI 接到通知后不敢怠慢，经过紧急的核查后没有发现恐怖袭击的痕迹。此时美国海岸警卫队已经出动，开始在附近海域进行严密的搜寻。搜救队试图从空管员那里获得一些线索，然而空管员发现小肯尼迪起飞时并没有登机飞行计划，而这种小型的私人飞机地勤方面也不会对他们这种低空飞机全程监控，这就导致了只能通过估算来确定飞机的失事位置。然而面对这浩瀚的海洋，一点点的差额可能都会影响几公里的搜寻范围。搜寻工作一直持续到凌晨3点，还是没有任何进展。天亮后海岸警卫队不得不求助美国军方，美国庞大的海军力量也开始参与搜寻。此时小约翰·肯尼迪飞机失事的消息已经传遍全美，相关部门早就挤满了记者。失事海域附近的居民有人甚至开着自己的船试图寻找坠毁飞机，用了整整1天时间，搜救人员才在玛莎葡萄园附近的海域找到了几块飞机碎片。此时距离飞机失事已经过去了24个小时，所有搜救人员都清楚飞机失事坠回海洋又过了这么久，小约翰·肯尼迪已经没有任何生还希望了。又过了48个小时，美国海军潜水员在37米深的海底发现了大部分飞机残骸，同时飞机内3名遇难者的遗体也被发现。美国人尽皆知的肯尼迪诅咒再次应验，小约翰·肯尼迪的离奇死亡让美国上下都震惊不已。除了 NTSB 调查组的紧急成立， FBI 也介入了本次事故，全世界都在关注事故原因的调查结果，这给了调查员很大的压力。首先调查员查看了潜水员拍摄的水下飞机残骸照片，
照片里显示飞机虽有破损，但整体的部件还算完整，这说明飞机没有从空中解体爆炸，这就排除了飞机内部爆炸或者被导弹击中的可能。接着调查员查看了雷达数据，依据雷达提供的信息，还原了飞机失事前的飞行姿态。小约翰·肯尼迪的飞机在失事前出现了很多异常的行为，飞机先后经历了下降、右转、爬升、平飞，接着又开始左转、右转，直到失去动力俯冲。这轨迹就好像一个喝醉的人在驾驶飞机一样，毫无章法。此时打捞工作已经进行完毕，至少有 80% 的飞机残骸被找到。经过拼凑后，调查员发现找不到的 20% 残骸大部分是飞机右翼的，这就说明右翼的损坏比左翼严重。另一个发现是飞机的机顶损坏比机底严重，这又说明飞机是仰面摔进水里的，而经过工程师排查，飞机螺旋桨、引擎都没有机械故障，高度仪、操作系统也很正常。这种小型私人飞机也没有安装黑匣子的习惯。各方面原因排除后，大伙都没有收获。调查此刻陷入了僵局，既然飞机本身没有大的问题，也没有发生导弹击落、飞机相撞这种意外，那只能从飞行员自身寻找问题了。调查员迅速将视线转移到小约翰·肯尼迪本人身上。首先是之前提到的脚伤，驾驶飞机需要用到双手双脚，一只脚有伤必然会影响驾驶效率。调查员找到了肯尼迪的私人医生，医生对于这个原因给予了否定的答复。虽然小肯尼迪上飞机前还拄着拐杖，实际上那时小肯尼迪已经恢复得差不多了，医生只是希望小肯尼迪能好得更快一点，所以才提议他拄拐。接着调查员询问了小肯尼迪的飞行教练，一些间接线索出现在了调查员的视线中。在查阅小肯尼迪的飞行学习记录时，调查员发现他的学习时间长达17年，单独飞行时间只有短短的75个小时，而这17年的飞行培训期间，小肯尼迪居然换了11个飞行教官。这几个飞行教官在被调查时说道，小肯尼迪作为一个公众人物，当期排得很满，他无法专心致志地学习飞行技巧，经常学到一半就被其他人叫走。通过与飞行教官的交流，调查员还发现小肯尼迪只有目视环境驾驶的能力，他尚且无法根据飞机仪表提供的信息进行飞行，这样的飞行技术无疑是不及格的。恰逢当天小肯尼迪的妻子因为购物迟到了2个小时，本应下午傍晚起飞的飞机拖延到了8点半。夜晚飞行下加上突然出现的大雾天气，这对于小肯尼迪来说是完全超出他能力的驾驶环境。到这里，调查员已经将大致的事故脉络整理完毕，但是还有一个问题调查员想要查清，为什么一直到事故发生，小肯尼迪都没有在电台里请求空管员帮助。飞行专家再次对失事飞机最后的飞行动态展开研究，结合前面小肯尼迪不过硬的驾驶技术，专家很快得出了结论，就是小肯尼迪在飞行的最后阶段出现了空间迷思。所谓的空间迷思是飞行员经常出现的一种错觉，简单点说，就是飞行员驾驶飞机时多次转向，导致自己的感知能力出现偏差，把平飞的飞机感知成斜着飞，把正在爬升的飞机感知成平飞。出现这种情况，飞行员需要放弃自己的本能感知，仅凭飞机仪表板上提供的数据飞行，直到视野里出现参照物，才能开始相信自己的感觉。前面提到过，小肯尼迪只会目视飞行，他并没有依靠仪表板驾驶的能力，而事发之时他又停留在大西洋上空，整个海面一望无际，视野里没有任何可参照的建筑，这就导致了事故发生前小肯尼迪完全不知道自己在怎么飞。这也解释了为什么飞机在最后关头出现了毫无规律的左转右转上升下降。那时候陷入空间迷思的小肯尼迪可能始终认为自己是在平飞。事后 NTSB 公布本次事故的调查结果，8点半飞机夜晚起飞，当天偶发的雾霾天气导致能见度下降，小肯尼迪并不专业的飞机驾驶技术，以及后期他出现了空间迷思，周围环境毫无特色，无法给他视觉参照，种种原因结合起来，导致了这场空难的发生。NTSB 公布调查结果，引发了诸多民众对被诅咒的肯尼迪家族的讨论。除了那场时至今日
依旧争论不休的总统刺杀，小肯尼迪的伯伯也死于二战的一次秘密行动，他的叔叔也在老肯尼迪被刺杀的5年后同样被人暗害。时隔30年，老肯尼迪的唯一儿子居然也死于非命，无数阴谋论喷涌而出。小约翰·肯尼迪的表嫂卡罗尔猜测是小肯尼迪的妻子卡罗琳的问题，使他在飞机里与小肯尼迪发生了争斗，导致了飞机失事。卡罗琳常年受到狗仔队的骚扰，出现了失眠焦虑的精神问题。事出的前几年，卡罗琳已经需要吸食可卡因来缓解情绪，而二人的感情也出现了很大裂痕。飞机失事前情绪不稳定的卡罗琳与小肯尼迪发生了争吵，他们的表兄安东尼也在那个期间接到了二人的电话，正是那时候电话里确实是有争吵的声音。另一边，小约翰·肯尼迪创办的《乔治》杂志里的记者坚持认为小肯尼迪是被美国中情局暗杀的。30年前肯尼迪总统遇刺，美国政府就是始作俑者，出于斩草除根的目的，中情局再次谋划了这起事故，让肯尼迪家族成员再没有能力去彻查当年的遇刺案。看到这里的观众，我相信心中也有了一些自己的看法。不管是1963年肯尼迪总统的死亡，还是1999小约翰·肯尼迪的离奇事故，都充满了至今都让人不解的谜团。肯尼迪家族的诅咒是真的冥冥之中自有天意，还是这些都是人为制造的阴谋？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评论观点。想看更多离奇的空难事故，记得订阅我的频道。